拥有一个100平的户外鸟笼是什么体验？鸟笼里面还有鱼鳍假山，鱼池旁也布置成了花园。等花园全部弄好，我就可以放鸟啦。这颗家宝果是老龙种了3、4年，把它挖回去造景。把这边杀了，让它做一个条。杀，左杀，上不留枝，下不留叶。老龙的无影脚，搭配铁砂掌无影脚，不痒痒不红。再种一棵柠檬树。上。一直没打理，挂的果子瘦不拉几，给它洗根修根，重新生长，就种在花园的主路边做高景，然后撒上2斤羊粪，踩上2脚，我就不信养不肥。下次打果你们记得来治好。还有这半个缸，给它种一棵高飘3角，拌土我一般喜欢加一些煤渣，再来1桶爆花，主要是疏松土质，不易板结，不然黄泥土浇不透水。羊粪底肥也要安排上。妈耶，这花草比我还难伺候。去院子挑一棵3角梅，这棵太高了。这有一棵3叉的，这个飘太矮了。老龙想种这棵双飘，这些全都是我嫁接的。还有一个高提根，这棵高提根好漂亮。这里还有很多小卡拉咪，都是半死不活的，还是挖这棵老龙喜欢的吧。这棵是双飘，难怪长得不好了，你看这根都不好。下雨天老龙干活可卖力，每天光着脚丫，兴奋的跟18岁小伙子一样。干得一身水一身汗，肚子有点饿了，有什么好吃的吗？要不我们尝一下这个开袋即食牛筋面吧。开袋即食，筋道有嚼劲，特别方便。你在哪买的？这是我对比线上线下好几个地方，发现在抖音商城买很划算，一件还不到10块钱。这么便宜，叫我上去我买给你吃。直接点左下方小黄车抢同款，或者点商城搜索必囤美食推荐，里面有超多爆款美食，现在搜还有机会1分钱抽黄金呢。那我要多买点囤在家里。那你赶紧点左下角小黄车去看看吧。做鱼池假山的时候，生了很多小太湖石，形状都很漂亮。再去找一颗大一点的，放在3角梅这个地方。老龙加油！把它放在绿植旁，造景的同时还可以固定根盘。缸口我再搭配一些铺面草，以后全部垂钓下来。哇靠，又是一幅美景，太美了！鸟笼的边缘放上2个木质花箱，也是我妈拉给我的，不用钱就是好看。花箱上面我要种上各种颜色的太阳花，因为这个位置是鸟笼阳光最好的地方。太阳花不止便宜，而且每天都有新的花看。你看，种上3天就争相斗艳。这是鸟笼的大门，然后这边走过去的话是休闲区，这边弯过来，这边是鸟的栖息地，到时候搭个棚子在这里。我真羡慕以后来我家的小宠物，出生不久就可以住花园房了。老龙抓紧把小路的挡土条全部围好，各个区域单独区分出来，每个区域都做成形状不一的小山丘，比路面高才不会积水。这棵是龟背竹，被我砍掉一大半了。它之前是这样，我妈拿来我忘记种了，在外面干晒了几天，活下来就好。老龙说现在去挖2颗9里香回来种，走，我们现在去看看有没有好看的。拿上工具出发，一下车就是9里香，这里又有一颗大的，真的好香啊！从这里摔下去就完蛋了。这里也都是9里香。决定挖这棵，虽然很多9里香，但是带错工具了不好挖，因为它的根系太粗了。我跌落去喎！终于拿出来了，挖了20分钟，老龙的手都出血了。你们说，是老龙爱玩还是我爱玩呢？我也不知道。也许上辈子我俩就是志同道合的兄弟。本来想挖2颗的，太难挖了，等他们长大一些再来。经过路边看到一个仙人球造景，老龙说回去也弄一个缩小版的。终于回到了。老龙打算把它种到这个位置，让它这样飘出来，把
把这条枝给杀掉吧，让它形成一个漂。这条枝不好看。跑这么远就弄了一棵9里香回来，有点不划算啊！根盘挖的太短了，不知道能不能活啊？这个角度看起来好看，弯弯的。你说它皮是不是痒了？说种在地上太矮，人走过去会碰到，又把它挖出来种在水缸上面。这样看起来确实舒服多了。今天又是拆快递的一天，拆快递我最快乐。我最喜欢每天都有快递拆了，就好像收到别人送礼物给我的心情。这堆不起眼的绿植是玉簪和房根，花园造景的搭配神器。这堆是昨天收到的，以后成景是这样，全部把它们种在树底下的阴凉处。这些是房根，花园里的调色盘，它只能种在那种阴凉处，不能暴晒的。虽然现在还是小猫，长大成群就是这样的。相信我一定能把它们养成这么好看，除非它嘎了，那就当我没说。很多人都想看我什么时候放鸟，事情都要一步步来。我也想快，但是只有我们自己干活，不想把自己逼得太紧。后期这些小山丘都会铺上草坪，整体出来肯定很舒服。老龙，下雨啦！他说下雨干活才凉爽。下雨干活再不出汗。